Hello，大家好呀，欢迎回到方医生的100秒科普小视频。我们来看今天内容。在我们身边会有很多女性生过小孩之后，或者年纪大了之后，出现一个漏尿的情况。很多人会觉得这很正常呀，年纪大了嘛，控制不住小便，这正常吗？这一点也不正常，这是一种特殊的疾病，而且可以治疗。让我们再次请出由气球来代表的膀胱经。膀胱由于位于肚子里，其实是受到肚子来源的压力的。当我们咳嗽或者大笑或者剧烈运动的时候，其实是有个压力来压迫膀胱的。但是没有关系，膀胱向外尿道口在正常的情况下关的是很紧的，所以不用担心小便漏出来。不管我们再挤它、压它，意味着我们再咳嗽、再运动都不用担心漏尿。可是呢，随着我们女性的生小孩，或者是年纪增大，或者是体重过于重，膀胱尿道口会关的没有那么牢靠了。这种情况下，当我们咳嗽、大笑或者是剧烈运动的时候呢，压力一传来，由于口关的没有那么紧，尿液就会不由自主漏出来，形成漏尿。这种情况我们就称之为压力性尿失禁。压力性尿失禁是可以治疗的，轻度的压力性尿失禁可以通过盆底肌肉训练或者是减肥来治疗，特别是对于产后刚刚出现尿失禁的患者。重度的压力性尿失禁也可以通过微创来治疗，只要找到合适的医生，漏尿这种情况不会再困扰你。